大家好，今天我要向大家介绍一位超级巨星，他就是金鲨。金鲨是海洋界的巨无霸，身材堪比健身房里的超级健美选手，就连海洋生物也都要暗自羡慕嫉妒恨。首先，让我们谈谈金鲨的外貌，它们有一个宽大的嘴巴，里面还装满了长长的须须，不仅可以当做海洋时尚品味的象征，还能帮助它们炉石。这些须须就像是它们的个人助理，帮忙筛选美味的浮游生物，真是相当贴心呢。而且金鲨的身材也是相当惊人的，想象一下，一条长达9到10米、重达20吨的巨型鱼在你身边游动，这种规模足以让任何人瞠目结舌。如果你曾经去过健身房，你会明白金鲨是多么努力才能拥有如此壮硕的身躯，他们肯定是海洋界的健身教练。